知道我被一名落魄的老头收养了，他每天带我收集瓶子，卖掉的瓶子钱都给我买馒头。小八，不同意，面前的馒头突然不香了。等我有钱，我一定要住豪宅，吃遍世界所有的鱼。也许是走了狗屎运，我几年中奖500万，我捡到一张中奖彩票。奇怪，老头呢？老头的失踪让我很是焦急，但始终都没有任何消息。原来老头突患老年痴呆，忘记了回家的路，所以我兑现了承诺，把中奖的彩票送给了小姐姐。因为在我眼里，爷爷的馒头比500万更香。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，又问谁最苦？当然是我杨老母。好好写作业，废话那么多。胖哥，去吃开龙吗？入去。收到，马上来。今天给我带一锅圣殿冰和我老妈。老铁，你妈回来了。你的指纹，挨打。哎呀，不关我的事，我下路了。哎呀，跑掉。我是一只猫，一位轮椅小姐姐收养了我。哇，好可爱的小猫，给你个骑乘，跟我回家吧。来，放着。每天小姐姐都会带我去果园摘橙子。你谁啊？干嘛偷人家骑乘？再不走我叫人了。我们一起守护果园，必要的时候也用点特殊手段。放狗，放狗啊！显示胖哥温度为40度，胖哥和我触能不到10分钟，体温大约会加30度，保守估计胖哥鼻子上的温度约为40-20度。你在装病？糟糕，妈妈，你的口红掉了。三人收工了。什么？我的座位在抽屉，赶紧抽。是不是又在玩游戏？我一直在写作业。胖哥的名字也抽进去了。妈，我错了。太闲了，都。妈，哎呀，妈，我突然头痛的厉害。再给我装。好了，小金鱼，今年的好运就靠你了。身披鳞甲色红黄，不做炖来不做汤，早晨红烧鱼干，牛逼，恭喜。香味少一半，封腾。如果你们谁敢动我的鱼，我让你们好看。
等一下，妈妈，太极拳三分，行尺道，至少一秒做10秒。